组的啊。你比方说我们感受了风邪之后，它会有咽喉炎。那么我们咽喉炎的时候，我们可以什么呀？哎，可以用针灸来解决。那如果感冒了，哎，紧接着它会出现发烧，哎，咳嗽，哎，那么这一类的怎么办？那么感冒、发烧、咳嗽这一类的怎么办？我们在临床当中，哎，就不光是用针灸了，可能还会伴随别的方法一块去利用一块去用。那么在临床当中，我们碰到这种疾病怎么办？哎，首先实际上我们第一步不是进行针灸的。我给大家讲一下我们在临床当中的处理方法。第一步，我们是用刺血的方法大家可以记一下。因为我们课件可能简单一点，但是我们治疗要按流程来。第一个，我们要用刺血的方向。为什么要刺血？因为我们在临床当中如果学过五腧穴，你会发现五腧穴第一个治疗原则就叫什么呀？井穴刺血的原则。所以说我们第一步先在井穴刺血。井穴刺血干什么呢？那么咱们在刺血当中讲到了你看井穴的特点它是什么呀？两大。你看《黄帝内经》和《难经》当中分别描述了井穴的特点。你看《黄帝内经》叫什么呀？井主心下满主，你看主心下满心下满症，用井穴。其实这个心表示的是内满，是表示人的身体的内部。所以说你的内部满有东西有病邪的时候，那么你就要用它。第二个井它是什么呀？咱们说病在脏，请取井那么这个病在脏取井。那么这个取法在中医当中你看着写的非常简单，其实病在脏是脏代表人体的内部，其实跟心是一样的。所以你这个病邪进入了身体的内部，你就要开井穴。那么开井穴是干什么呀？放病气的，把病气排出去把病气排出去。所以说我们第一步排病气的方法一定要有刺血，主要的就是在排病气所以说大家一定要知道病就是我们为什么用这个方法有很多老师可能以前也知道那我们这个发烧感冒了放血，为什么要放血？在哪个地方放血？为什么这么讲？所以说第一个就是什么呀？就是传统针灸所讲的内容叫什么呀？《黄帝内经》和《难经》两大针灸经典同时提出了一个观念，叫井穴放血的方法。那么在井穴放血，井主心下满，心下满就是我们身体内部痞满。什么叫内部痞满？感受外邪了咱们说什么叫外邪所以说有很多老师可能对于这个虚实也不是很了解你看比方说有的人经常讲虚实，可能不会进行虚实辩证。为什么呢？因为你不理解什么叫虚实你看所谓虚就是正气不足所以说正气夺则虚嘛。为什么正气夺着？正气夺就是正气不足了，这个人就叫虚。所以说你不管你这个有没有实，你只要正气不足就是虚。什么叫实邪气盛。所以说我们在临床当中如果把这个虚实理解透了，你就理解了咱们上面不是写的有吗你看有很多老师刚才看到了感受外邪引起的一种常见外感病，就是人体感受了外邪。什么意思就是这个邪气进入人体内部了，这就叫什么症这就叫实症所以说这个人有实症了，有实邪了，那么你井主你看井主心下满，井主心下满就说明外邪气进入了你的身体的内部，造成了痞满，这种情况就叫实症就是外界的风邪、寒邪、湿邪属湿风寒属湿燥邪。所以说你看有两种叫风它有两种一种叫风热，一种叫风寒。那你不管是风寒还是风热，是不是我们都知道是不是它已经进入了人体的内部风和热、风和寒进入了人体内部，那么造成人体内部的痞满怎么办？井穴放血是不是我们就知道怎么治了？先用井穴放血的方法，就是为了解决这个问题就是邪气盛了。第二，病在脏取井，就这个邪气在你的内脏，在你的什么身体的内部。所以说这个脏不代表人体的内脏，代表是身体的内部它已经进入你身体内部了，病邪进入身体内部了，那风寒风热进入身体内部怎么办呢？排病气，把这个病气排出去。怎么排？放血那有的老师在哪放？好，第一步我们要在什么呀？少商放血那有的老师为什么放少商？少商是什么呀？是肺经的井穴，肺主皮毛所以说肺两大功能，一个宣发，一个肃降。那么在内合五脏，外合皮毛。所以说你学过这个什么呀？
五脏之间关系的，学过肺脏功能的你就知道，少商放血是什么呀？是对应的是肺，把肺的邪气先排出去。因为肺邪气一排出去，肺有2大功能，外合皮毛，每一个毛孔都跟它有关；内合五脏，跟五脏都有关系。因为这个气一旦到了身体当中，这个气会进入到什么呀？心脏会进入到肾，还进入到肝，所以你的肝气、心气、肺气，这些都跟这个肺吸入的空气有关。所以说我们先在少商放血，把它的病气也排出去。那么第二个伤阳，在伤阳放血。为什么放伤阳啊？那么咱们看一下，少商对应的是肺，伤阳对应的是大肠，肺与大肠相表里。那么在人体当中，一上一下，一表一里，这个代表这个在里，那么在人体当中一上一下，这个肺在上部，大肠在下部，是人体的下水道啊。所以说我们从肺从皮毛上往下排，这是第一步。第二步，我们可以从大肠往上排，大肠连接肛门，把病气从肛门排出去，是不是？你把它俩一排，是不是人体的上下通了，人体的内外通了，病气就容易出去了？能理解吗？能理解的老师来打个1。其实这一点上啊，如果你理解了，以后对你所有的治疗都会有很大的帮助。如果这一点你听懂了，老师讲这个我听懂了，排病气我为什么在少商放血，为什么在伤阳放血，我懂了。一旦你懂了之后，以后用在别的疾病当中照样管用，不光是发烧感冒，那你只要是外感风邪的，全部都可以用。所以说手三指放血啊，在这个排病气当中，它是第一大法啊。有很多人学中医的针灸的时候都学到了，但是你可能以前不明白，今天我给大家讲明白了。最后一个在什么呀？在中冲放血。那为什么在中冲放血？中冲是心包，大家都知道有一种病叫什么呀？叫什么呀？叫邪气犯肺，逆传心包。所以说你看这个病邪如果犯了你的肺之后，肺和心脏是相连的，它直接就逆传心包了。有一种病特别危险，叫什么呀？叫咱们说了，温病，温病犯肺，叫温邪上受，逆传心包，它直接就往心包上去，那么一旦传到心包，这个人就可能造成死亡。心包叫厥阴经，厥阴就关门了，这个病邪关到厥阴经里边出不来，这人就容易造成死亡。很多人发烧感冒死的都是因为逆传心包造成的。那么我们不能让它逆传心包，干什么呀？要在这个地方防一步，防守一步。怎么防？防传心包。所以说我们为了防止病邪传入心包，那么防传心包干什么？在心包经的井穴中冲放血，能理解吗？来，听懂的老师再打个1来。有很多小孩啊，大家都知道，有很多小孩以前得了个感冒，人没了，怎么造成的？我告诉大家，就是这儿，叫温邪上受啊，这个病邪啊，温病。实际上它也是一种寒邪啊，风寒或者风热，它感染了咱们说了肺之后，那么你这个病气出不去，它会逆传心包。如果逆传心包了，这个人有可能造成死亡。如果他不逆传心包，那么他在这个肺经上往下传，那么咱们的少阴，少阴肺经，太阴肺经，太阴少阴厥阴往里边传，它需要2步，但是逆传心包只需要1步，或者是在皮毛传入膀胱经。那么传入膀胱经之后，咱们说太阳、少阳、阳明，在阳明经上就结束了，那也可以，也没事，就怕逆传心包。所以说我们再防守一步，在心包经上，井穴上再放血，把病邪也往外排一下。所以说你看，我们首先要做排病气的方法就是手三指放血，少商、伤阳、中冲放一下，这个时候就是什么呀？就是我们先做防守的第一步，我们没扎针之前，先把这个病气控制住。这是非常经典的一个用法啊，包括我们每次讲，包括去年我们在新冠肺炎高发期的时候，我自己在临床当中治好的这个肺炎，包括什么呀？这咱们说了，这个新冠肺炎这很多，那不下于几十例，我们家就5、6个人，全是我一个人治好的。用什么方法？我就用了这个方法啊，而且我们把这个方法当时还发到这个作品里边，很多人都学的，很多人都用了。第一步就是放血，放完血之后，这个人你看很快就降压。那如果是什么呀？高热的，你比方说风寒风热，它出现发烧了，那么高热的我们下面继续，大家记住啊，如果出现高热了，发烧比较严重了，那么我们在这3个的基础上再加耳尖，耳尖刺血。为什么刺耳尖？因为耳尖代表心尖，耳尖是代表心尖，你在耳尖一放血，这个人的热就退得特别快。说耳尖特别针对高热，针对高热，
哎，那么耳尖放完血，如果说这个人炎症，咱们说肺炎有炎症的，哎，有炎症的啊，记住啊，炎症比较明显的，取池放血，哎，取池刺血，你在取池上再放上血，哎，这个人炎症也会立马消退。你比方说扁桃腺发炎了，大家都见过吧？发烧以后有扁桃腺发炎的吗？知道吧？扁桃腺发炎了，你发现扁桃腺肿了，口腔有溃疡的，你就在这个地方放一放，取池再放一放，哎，就结束了。哎，那有的老师说了，这个小朋友咳嗽有痰怎么办？照样就用这个方法，一放就完事儿了。哎，所以说我们把步骤记住啊，少商、商阳、中冲放血，哎，高热的耳尖放血，有炎症的取池放血，哎，所以说第一步我们就做完了啊，先把这个人控制住，哎，先把人控制住。那么第二步我们就看咳嗽的，哎，有咽喉炎的怎么办？咳嗽有咽喉炎的，下边就是这两支列缺加天突针灸。哎，说第二步我们就针灸，哎，第二步就针灸，哎，列缺加天突。哎，列缺加天突，啊，第二步针灸，列缺加天突。有的老师说放几次？放一次就可以了，放一次就可以。如果今天放完之后，明天还发烧，明天再放一次，哎，你在临床当中最多不会超过3次。我家小孩就一次，啊，我就跟你说这么说，我家小孩从来不放第二次，就一次就解决，哎，就从来不放第二次。如果你家小孩体质比较弱，也不排除你家小孩会放第二次啊。什么样的小孩会放第二次？如果说你家小孩每次发烧感冒都打抗生素的话，你可能会放第二次，甚至放第3次都不一定好。但是如果你家小孩用这种方法治好一次，你能给他坚持住，不让他吃抗生素，不让他打退烧针，不让他吃退烧药的情况下，你如果能坚持住一次治好，第二次你再遇到这种情况就放一次就解决。哎，这是我们在临床总结出来的经验啊！你看我们郑州有很多这个家长找我治疗的时候，有的家长的小孩一次就搞定，有的家长小孩2次，有的家长的小孩甚至3次都搞不定。那么我通过私下去了解，发现了一个问题，哎，相信我的，特别相信我们的，就坚持用我们的方法，从来不用抗生素，他就一次基本上好了，就算不好再来一次又好了，第二次再发烧感冒就一次解决。那有的家长就不行啊，他就觉得他家小孩发烧了，他不吃药他心里难受。他就放血完了之后还给他吃抗生素，第2天又起来了，再放之后还能下去之后，你再给他吃抗生素还会往上涨，那么他就不一定2次能好啊！大家记住啊，哎，如果说你家小孩你能坚持住用中医的方法治，以后就非常好治，哎，那么你如果说你坚持不住，让你家小孩吃药，那你以后就可能出现